最近有个摄影师特别喜欢一边上班一边敷面膜，是多爱敷。哇塞，你皮肤也变太好了吧！我记得你前几天不是这样哦。但是皮肤有一点暗沉哎，这有这么有用吗？最近有个摄影师特别喜欢一边上班一边敷面膜，是多爱敷啊。好了吧，我记得你前几天不是长这样哦。我就是只要有空就会敷，还蛮常敷的。然后我真的觉得这个超好用，我自己都已经快用完了。你看，真假的？哎，真的耶！哇，你真的很勤劳在敷哎。跟我一样常常敷，皮肤就会变得更好，变得更透亮喽。